众人所期待的新庄裕民里 U-Bike 设置站第一个据点已经正式的成立了。当天里长邀请到了地方人士到场参加了剪彩仪式，而且大家也一致的认为多使用这项交通工具有益身体健康。这是新庄裕民里日前为里内第一站 U-Bike 设置据点的启用举行剪彩典礼的情形。当天包括新北市议员陈文智以及区长李正勋等地方人士均到场祝贺，并且表示 U-Bike 的启用对民众日后往来丹凤还有回龙捷运站将可以当作交通工具来使用。 U-Bike 啊，这个是一个大众交通运输工具的这个延伸啊，大家很方便用啊，这个大家介绍吃便宜吼，帅哥让健康对环境也好吼，这愈大愈侪人认同啊。裕民里第一个 U-Bike 的站终于成立，那么很恭喜我们裕民里的居民。那么这一个站它的成立最主要的功能，能够将丹凤捷运站跟回龙捷运站这两端，让我们的民众要到捷运站去搭车的话，可以用我们 U-Bike来做他们的交通工具，那么不只可以让他们在交通上更加的方便，那么多骑脚踏车其实对身体的健康也很有帮助。如同区长所言，每天所骑乘 U-Bike 单车来运动有益身体健康。我平常蛮喜欢骑 U-Bike 的，这边设立 U-Bike 站很方便。有了这项交通工具，里长仍就要呼吁大众小心骑乘，注意安全。永嘉乐新闻新庄采访报道。